要可以帅到让对面6分头。我感觉可以打。来来，那边，等他一轮消失。你拉他的，可以拉，可以拉。真机没闪，我去压他位置。推从哪进呢？可以拉。那边，看我嘛，等一下，你叠个被动，等个技能，拉了。牛掰！太有实力了，兄弟！对面哥亚可能会往上路走，我的位置其实也还行吧，元哥来就行了，元哥，其他人去搞其他人。玩不了了。拉到了，队友。不是这里不让睡觉。好了。我投降了，牛逼！